地方哦，最后是 position 部分加上去啊。特别注意就是说，你们在复制的时候一定要非常的小心，因为你复制错了之后哈、哦，那整个就乱掉了。所以特别注意啊、哦，第一个你要先确定有没有选到 footer 这个范围啊。Ctrl C 选这边，你可以要是选这边你贴的话就贴这边啊，选这边贴就贴这边了哈、哦，两边不能交换哦。OK， 不然的话这边贴到这边就变程式码了哈。哦那另外的话，善用一个快速键，就是 Ctrl Z。也许你贴错了没关系，你可以什么 Ctrl Z 一下 ，Ctrl 加 Z 哈、哦，就复原。它比如说刚刚我贴这个地方贴错了，我可以 Ctrl Z 好、哦，然后呢，你可以再重贴，重贴过之后就 OK。那如果要还原，就 Ctrl Y 跟 Z 了哈、哦，然后这个地方交换使用就 OK 了，就这一段贴上去，应该看到的结果就 OK 了。好，那最后的话呢，我们还剩什么东西哈？最后还剩下就是说我们要的效果里面齁、哦、还有一个就是说那个上那个就是一个回 home 的这那个部分跟那个下一页齁、哦、就是我刚刚提到就是有关 home， 那、啊、home 的部分之前讲过了，所以我们等于有点做个复习齁、哦、那怎么做，我想大概重点回顾一下，应该各位还记得吧，大概不就是你直接从那个云端上齁、哦、去参考贴过来，要不就是说齁、哦还有一个方法哦，就是回 home 键的回 home 的话呢，第一个哈、哦，我们直接在这个不用，这个绿岛机场，那你有几个方法啊、哦？一般就是这样啊，直接在这个 home 这边打一个 home， 那选取它，做什么呢？超连接到 home， 所以你就做一个超连接，反正你这个超连接部分，第一个打个 home 啊，回到 home， 所以呢，紧 home enter。它有个超连接。第二个的话呢，它上面需要个 icon， 所以呢 icon 部分的话，你就给它一个就是 data icon 哈、哦。那我们回首页嘛，就是 home 的部分加上去，这边 h 开头哈，所以这边有个 home。然后呢 data position 部分就是 notice， 就是没有文字的部分，它就是单单一个 home。完成之后的话呢，当然你现在这个时候呢，它是一个 home 啊，不过。如果说我今天齁、哦、及时看一下，你会发现绿岛机场它看到是类似像这样，但是它现在还是 连得过去啊，只是说不是我们预期的，那要怎么做齁、哦、基本上呢有个简单的方法，其实你只要怎么搬家就可以了，一样搬家齁、哦、做完之后啦，一样就做把打 home， 然后呢超连接然后就是 data icon 对 data position 齁、哦、做完之后最后一个动作最关键什么呢，你可以选取这个home 之后，那各位可以看到哈，它现在的位置其实就是多了这个东西，多了 A 到斜线 A， 那也就是说你可以把什么呢？如果你把那个 A 到斜线 A 这个范围的程式码移动到哪里呢？移动到斜线 H1 的外面的话，其实哈，它就可以恢复正常了。我做一次给各位看哦，这个动作哈，只要你做对的话了，其实很快选取。A 小于大于这个 A 到 A 哦 OK， 然后搬家的话按住不要放，拖拉到斜线 H1 外面，也就是说呢它本来斜线就是绿岛机场本来就是一个标题一的一个标签，那你只是在它的外面增加一个刚刚的东西，做完搬到外面点外面这边一下，你会发现呢它的状态变小了，它现在不是在那个 H1 里面标题一里面，而且它在外面哦，那我们来试一下给各位看，这个地方及时来看一下，绿岛机场，哎，马上就有 home， 而且 home 可以回得去啊，按下就 OK， 哦 OK， 所以特别注意哦，这个地方的话哈、哦，其实非常的简单哈、哦，做一次大概啊，那其他的话还有南寮渔港，那你怎么做呢？南寮渔港部分呢也是一样的哈、哦，所以我再 demo 一次给各位看哦 ，home 对不对？一。二的话呢，选取它做超连接，哦，所以第二个动作是输入 home， enter， 第二个动作，第三个动作呢 ，icon 给它一个什么呢 ？home， 好、哦，然后第四个动作这个 notice， 做完之后特别注意哦，请你把现在这个区域的 A， 啊、哦，记得要把小于到 A 斜线 A 移到 H1 的外面，好，哎、啊，点这边看看。它会变小，哎，变小了对哈，然后就及时看一下南寮渔港，哎，南寮渔港有了，点下去，当然底下的海生坪啊、朝日温泉啊，哎，其实也可以类似的方法，
但是呢，当然你如果更聪明的同学哈，你干脆直接复制贴过去就好了，啊，没有比较快啦。不过有些方法当然比较快，可是比较容易做错啊，做错的机会也比较大哈。所以这个部分，请各位试试看哦，就是回 home 的部分。那回 home 之外的话，我还需要假设我还需要一个下一页一个向下的箭头的话，那其实哈，这个地方等一下再来看啊，请各位先增加那个 home 的部分好了，然后画面先还给各位哈。看啊，下一页就是说，如果我今天呢点它之后，我想要这边有个箭头，一直让它下一个景点，就南寮渔港，再下一个，下一个啊，下一个就回到原来的，给它一直一个 cycle 的话，那也就是我今天希望哈，在这边有个向下的箭头，往下，哎，那这个叫怎么做出来哈？首先的话，第一个啦，那很简单的做法是，如果标准做法就是我们一样回到那个这个绿岛机场这边。然后这边的话呢，你就在 home 的旁边哈、哦，按个空白键，哦，或者是你可以直接打了哦，直接打一个 nest， 打一个 nest 之后的话呢，接下来把它选起来，选起来之后的话，一样做连接，跟刚刚的动作一模一样 ，page。那我要连接到那个 page， 比如说我现在在第一页嘛，那我就要连接到第二页 page 2 enter， 然后做什么呢？这个 icon 的话是箭头向下，这个 arrow 的。dash d 这个就是哈，对这个哦 ，OK 好，然后呢向下，然后再来就是 position 的话是 no text， 就是没有文字。好，做完之后的话呢，其实就完成了，一样四个动作：一输入，二超连接，然后三四的话就是做它的那个设定。好，做完之后呢，哎，确定 O 不 OK 呢？其实你可以怎么样再看一下那个原始码的位置，其实基本上哈。它应该会产生，应该是类似差不多跟刚刚的程式码，其实就是头尾好像都差不多，只有改什么连接跟 icon， 其他好像都一样，所以甚至你可以把上面的复制贴过来改也可以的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即时绿岛机场，看一下，哎，效果有没有出来？有没有看到？这个时候就有一个箭头出来了。好，你如果把它往下按下去，它会不会向下呢 ？Page 2OK， 有没有？那这个当然你再往下自己再完成了。基本上呢，如果南寮渔港，那就往下啊。不过比较聪明的做法是这样啦，因为你做好一个，对不对？那你就直接怎么样呢？是记得哈、哦，这个地方有没有这一串哦？不要 page 2， 这个是向下的 icon， 然后呢啊 pose 这个 pose 是 no text 哦，然后你把它 Ctrl C 贴到哪里呢？贴到南寮渔港的这个位置。你可以点一下那个 home 的位置，它会告诉你 home 的位置。那在 home 的位置的这个 A 的后面 ，enter 一下，贴上。贴上之后，请你把这边改成3。好，然后一样，南寮渔港完成了。然后再来就是其他海参啊，这个我没加。如果没加，干脆你两个一起来好了。其实如果两个，那你比如说我刚刚还没加，我可以把这两个一起选起来 ，A 到最后的 A，Ctrl C。然后移到海参瓶的这个的怎么呢 ？H1 的外面贴上 ，Enter 一下贴上，然后改成4、哦。然后再来就是往下一个海参瓶朝日温泉、哦、位置这个 H1 的外面 Enter 一下贴上，然后再让它回到 Page 1， 因为4嘛，再来1按到1234往下、哦、，OK 好，就一个 cycle， 好，最后把它 save，Ctrl 加 S，save。及时看一下啊，所以你最后做完应该就是绿岛机场下一页下一页下一页啊，基本上啊，因为你会发现下面这个东西哦都会自己跳出来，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完成了这个练习。那今天大概需要做的就这些效果哦。那其他的话我想因为这个地方哦，我觉得绿岛机场下面好像少一张图，所以请各位哦自己去 Google 一下这个地方，自己放一下图好了哈、哦。放不能放相关的东西啦，你自己去 Google 一下。我想 Google 绿岛机场一定会有机场，你就放个图啦，反正不要太大张，小张的。那怎么放应该会吧？你就是去抓放进来。OK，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哦。那今天大概就是把这个106 App 做完哦。那下个礼拜的话，我们会再增加一些其他的效果哈。哦对，要先下载到 image 哈、哦。那表示哈、哦，你的那个超连接。
错啊，就是。可是你要确定说你的那个退休是不是叫退休，或者你要去退休，退休的。结构性，我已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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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